大家好，我是庄老师。现在这个天气比较干燥，这种干燥对我们的肺脏伤害比较大的，人容易肺热，肺一热了，我们就容易咳嗽，还有可能会让我们在凌晨3点早醒、浅睡眠等等。我们肺宣胃气，也就是说伤肺也会降低我们的抵抗力。下面向大家分享一个很简单的疏通方法，帮助我们清肺热，就是用刮痧板刮我们手上的肺经段，从肘窝尺泽开始，一直往下刮，经过列缺、鱼际、少商，就这样一直往下刮就可以了。我们用一块纯天然的牛角刮痧板刮，用厚的那一面，力度适中，就这样往下刮，就这样左右各刮5分钟就可以了。刮的时候不要追求出痧，有痧自然就会出的。当然有些人皮肤比较干燥，那就可以加上一点刮痧用的那种油。如果刮出痧了，那要等痧退了再刮第2次。我们常常疏通肺经，可以很好的降我们的肺火，还可以提高我们的抵抗力。好，本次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